我叫陳俊雄啦，我本身都中意唱歌嘅，今次就唱《燕幕蜜桃架》。Thank you。寫滿幾百張字，寫你真的越唱越支持。姿態手勢打扮，話題語調，上萬種瑣事，情歌怎寫到叫你側目？連番笑話悶人而惡作。明明我寫也寫好，改也改好，亦是被侮辱。墮落，而你只是更冷漠，無謂地填補晚夜，厭惡無錄太寂寞，無意只罵你是忙，那些舊有快樂，而被年月燒光。噠噠噠噠噠，你話找不到下段寄託，才纏着拉近這不甘道別和這幕，但我始終仍然想改，沉進暗處看淡天荒。Thank you.